民进党真的很紧张。我先要讲一下兰德公司的我们大家谈的这个报告，就是说渐进式的统一，对不对？对。但他前面还有一句话，他说美国人应该创造最大的诱因，他说creating the maximum incentive，你知道 ，for 北京让中国呢去 pursue gradual approaches toward unification，意思就是什么？美国要创造一个最大的诱因啊 ，incentives，来造成大陆对台湾，让大陆会愿意去做慢慢的渐进式去统一啊。对，所以你不要忘了，兰德公司的建议说美国你应该要创造诱因啊。这个赵少康会抗议哦。他抗议没有用，那是兰德公司讲的。另外一个我再讲哈，这讲到美国跟中国大陆的科技的竞争，兰德公司还说了一件事情啊。他说不要用这么极端的手段来去对中国大陆。对，他不要用这个方法，要减少这个方法，因为这个方法呢，会让两边的这来往哈，会变坏。对，状况会差。那你看兰德公司讲的这两样事情啊，你再回头来再看这个事情。是，你说这个，我们回到上一章，回到上一章哈，这个邱主委讲的话，就是很有趣哈。是，什么叫九二共识？他知道。九二共识就是一个中国。对，两岸同属一个中国，不是只有台湾属于一个中国，还有大陆也是承认，大陆也是属于中国的一部分哦。对，所以他讲的话是切一半，然后骗大家说要消灭中华民国。第一个，民进党你什么时候承认过中华民国？第二个，他讲的意思就是一个中国，不是说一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或者一个中华民国，不是，它是一个中国，然后大陆跟台湾都属于这一个中国，谁消灭谁啊？那你要这样讲的话，大陆会讲说那是要消灭我大陆哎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在说谎话，你知不知道？你知道，但是你要骗大家，这是民进党最可恶的地方，你知道吗？对，最可恶的地方是那大陆现在要用 FB， 我觉得这个不稀奇了。是，大陆现在在全世界开始都用 YouTube，都用其他的平台了，都已经开始在做了。对，中文的、英文的全部都在做了。FB 算什么？FB 你说真是对台湾，你有多大的影响力？但是他只告诉你一点，我现在是游刃有余，我现在什么事情我都站在理智上。我要用 FB 做什么？我用 FB 告诉台湾的人民，民进党说的假话、说的谎话是什么？他要直接去对台湾的人民了嘛？那更重要的就是说，这里面代表了什么？大陆对台湾的所有的方向在做改变。他过去可能会认为说，我只要记者会出来讲一个大道理，我就可以了。对，现在不是啊。现在说我用尽所有的办法来做沟通。那做所有的办法来做沟通的话，就可以化解到民进党的胡说八道啊。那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说，美国现在真的已经把所有的问题都摊开来谈了。我刚刚讲的兰德那个部分，就是说美国不要在科技上面对中国大陆用那么极端的那种手法，那是不对的，要把它改掉，要变成比较合理的方法，跟中国大陆一起合作，将来对双方都有利，对全世界科技也都有利。这个说法是正确的。对。但是为什么兰德公司会这样去说？也鼓励美国的政府给中国大陆提高最高的诱因，来鼓励中国大陆用渐进式的方式造成两岸的统一。这个是过去大家不会摊开来讲的。但是美国人这样讲完以后，我只想问民进党，你这些昏官呢、你这些小丑，你今天出来，你可不可以讲一下？美国现在政府的态度是什么？美国像这些智库的态度是什么？你邱垂正到了美国之后，美国人政府教训你的是什么？你回来没有提过哎。我相信介大使跟我们都很了解，美国人他这些官员的态度是什么？美国这些官员现在最主要的就跟 Trump 一样嘛，他过去把他定位成敌人。对，现在兰德公司里面报告也在说啊。你要接受中国共产党啊，它里面有一句话要 accept 这个 Communist Party in China， 它上面讲嘞，叫告诉你美国人讲说，你不要老是形容中国大陆叫做 PCC， 对不对？
他现在讲你应该讲是 Chinese government， 我前一次讲过已经改了嘛。现在这个兰德公司出来的报告更清楚，你不要再一直丑化中国大陆共产党了，你要去接受中国大陆共产党，这是多大的一个转变呢？所以美国也变了。那你现在民进党抱着这个美国爸爸的大腿啊，这美国爸爸大腿已经开始要移动其的另外一个方向了，你要不要继续抱着他的大腿继续往另外一个方向去移动？那就是跟你民进党台独的方向是相反的。这个民进党犯的错误啊，跟这个民进党他持续的犯错误啊，在台湾人民心目中啊不被信任哈。那最近的所有的民调都看得出来，这个赖清德最不被人民信任，最被人民讨厌了。我看了一下那个赖清德的那个反对赖清德的人，大概在53%吧，哈，破50%。那我就在想，破一半嘛，哈，那跟 Trump 前2天的那个民调一样，美国做的民调 ，Trump 是反对他是56%，对，哦，那支持 Trump 大概是在41%。那赖清德在40%左右，所以我发觉到这2个人蛮像的，这个民意反对他的人都超过了50%啊。你要知道，反对他的超过50%啊，就代表他是完全被台湾人民唾弃的。因为你看他的基本票源有多少嘛，加上中间有一些不太了解状况的人去做决定，但是这里面比较悲哀的是什么？民众对于民进党也好，国民党也好，民众党也好。其实都是不支持，都没有好感，所以台湾是变成一个很奇怪的一个状况，就是说所有的政党人民都有意见，都觉得不是那么好啊。那至于说郑丽文、卢秀燕或者其他的国民党的这些人，是不是能够真正在下一次选举能够赢得选民的支持呢？我觉得还一段很漫长的路要走。对，问题的关键就是在于说，民进党掌握了台湾绝对多数的资源，不管你行政体系也好，不管你所有的这个金钱所有的资源也好，甚至包括你的司法也好，包括你的媒体也好，我觉得民进党是掌握了这些最大的工具。那国民党必须要做突破，他必须要突破这些之后，还要向台湾的人民证明说，他走的方向是正确的，他做的做法是正确的，是积极的，尤其在立法院里面哈，还有两岸之间。我觉得两岸之间更是一个很大的能够证明国民党执政才会有好处哈。那这个我在看呢，其实那个送花篮哈，这个赖清德送花篮呢，我觉得这花篮也送得太小了一点。如果我今天是赖清德，我不想去表面有什么意见，那我送的花篮一定会送得很大，起码大家会讲说你赖清德风度不错。但是送这么小的花篮代表什么意思呢？将来国民党在下一次选举，或者在未来所有台湾的政治的状况之下，他会是你最大的杀手，他绝对可以把你打得遍体鳞伤。那所以为什么郑丽文会让民进党这么讨厌呢？因为郑丽文第一个了解民进党嘛，第二个两岸的关系，他要把你台独的谎言戳破嘛，台独不可行的啊。那郑丽文讲的这些话，加上最近美国的一些话。美国政府的一些话语跟 Trump 积极的要跟中国去保持一个好的关系，赖清德现在变成孤立无援了嘛，变成他过去讲的台独都被撕破了嘛。尤其郑丽文在这次选党主席的选举里面，他所讲的9·2共识，就是把你台独完全打垮了嘛。所以赖清德会这样去做，只给这个花篮，我就觉得第一个没有什么胸襟气度嘛。第二个就是说自己觉得很讨厌郑丽文嘛，很讨厌郑丽文怎么会这么强嘛？第三个他会未来担心嘛？如果有信心的人不会这样做嘛？对不对？会担心嘛？如果今天赖清德有信心，赖清德会做一件什么事？他一定会说：“哎，郑丽文主席，我们来好好谈一谈，好不好？”哎。那还有一个，你所讲的这些事情，我觉得哪些地方不太好的，我也可以跟你谈一谈啊，我可以给你一些意见啊，而不是叫下面一个陆委会主委来胡说八道嘛，叫一个徐国勇来胡说八道，讲的这些都没有台湾老百姓都一点都不想听啊，各位。你今天如果真的到马路上、到大街上随便去请教人家，民进党这些两岸的关起门来，然后骂大陆，然后不做交流，你认为老百姓会赞成吗？老百姓是反对的。所以现在所有的心声都是你民进党不要
去破坏两岸的关系，然后不要去制造战争，甚至你不要卖台。我觉得台湾老百姓心声已经很清楚了。但是我觉得日本人这个评估，我是认为正确性很高，但是国民党还是要有危机意识，因为往后这个选举打仗不容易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播林家远。生活压力大，失眠、浅眠是现代人常见的烦恼。许多好朋友告诉我们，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帮助睡眠品质。现在进一步推出晚安加强版，添加首创最适合台湾人体体质的天然 GABA、色氨酸、茶氨酸、香蜂草4大天然草本，帮助睡眠配方，强化睡眠，全期都起到放松舒眠的效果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本身含有台大专利授权克菲尔乳杆菌 M1 的8种专利菌，首创益生菌、益生元、后生元黄金3角配方，帮助维持消化道机能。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克菲尔益生菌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国际研究证实，克菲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机制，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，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异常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可以选择原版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它添加有超级食物、羽衣甘蓝，健康再加分。而有睡眠困扰的朋友，赶快选择蓝色包装这款晚安加强版，绝对更有感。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经 SGS 检验，无塑化剂、无重金属、无人工添加物、无农药、无香料调味剂、无防腐剂、无色素。也因为这不是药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保养，实现睡眠自由，身体轻松无负担。每日克菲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Good， 请上快点购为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码有额外折扣。